母亲。第九名恭喜李丽文。第八名恭喜廖逸琪。第七名恭喜卢素慧。第六名恭喜吴迪阳。第五名恭喜赖逸福。第四名恭喜蔡佩玲。第三名恭喜杨凤玉。第二名恭喜苏玉贤。今天的星光组第一名恭喜陈妍媛。哇，来个热情的尖叫声，恭喜。好的，恭喜恭喜我们所有的参赛者，大家都挺厉害，但是我们真的是稍稍一点一点，真的都差几桌过年，然后来恭喜我们的乡长，我们一一的来做颁奖。那我们星光组的奖金比较多，因为它是我们全县的，来自我们全县的所有的歌唱好手同聚在这里，真的比赛非常非常的精彩哦。而且是我们从六十名的参赛选手里面脱颖而出到前二十名，到前二十强呢再来是我们的前十强，其实能进到前十强真的很简单的，也非常非常的厉害。再一次恭喜所有获奖的我们的选手，那今天只要能站上到这一个舞台的每一位都真的很厉害，再次恭喜大家。有些真的都是差那个零点零几分的哦。来金奖，来各带几次来恭喜恭喜当时候五位我们的所有的选手。那不管今天有没有在我们的前三名，我觉得每一位都是我们心目中的骄傲，每一位都是我们心目中的第一名哦，感谢。那么往前一步，跟我们乡长一起来拍一张合照好不好？来，最灿烂的笑容哦，哇，我们所有星光组的选手给他们一个大大的赞，你们真的都超棒的，让我们今天晚上有听演唱会的感觉，谢谢大家，最灿烂的笑容，谢谢。